民进党立委张宏禄上前和新北市长侯友宜握手，却不小心勾到椅脚跌倒，让在场的人都吓了一大跳。侯友宜连忙扶起他，但这一摔意外成为焦点。新北市站，新北市，新北市，新北市站站站。蓝绿白立委站在新北市长侯友宜两侧，没有政治斗嘴，难得一片和谐。四号晚间，侯友宜以市政交流为由找新北立委吃饭聊天。每一个在地的立委都非常关心新北市的发展。其实今天讲是市政交流，其实是我们双向交流，不是只有民众党立委，包括民进党立委也给我很多的方向。那国民党立委我们对都有接触，所以非常谢谢三党，不分你跟我，只为新北市好。但餐叙上还是充满浓浓的政治味，因为包含民进党立委苏巧慧、国民党立委洪孟楷、民众党立委黄国昌，还有副市长刘和然都到了。这些人被视为2026年新北市长的可能人选。今天在这里没有党派之分，今天在这里所有的立委都是新北队。有聊到轨道建设，有聊到地方治理，有聊到区域的发展，都没有聊到选举。新北市选举提前角力战，但蓝绿难得没有针锋相对。东森新闻综合报道。